我不告诉你，你还被别人蒙在鼓里。你跟熟人玩金花也要注意，也要小心了。别人会将自己想要的大牌都收到底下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时候人家随意的去洗卵，随便洗一下，或者说你可以这样随便去洗卵，每个人的洗牌方式不一样，对吗？好，这个时候别人随意的去切乱你的牌，你随意的去检查这个牌，没有任何的缝隙，底牌洗乱了，人家随便去切乱你的牌。好，这个时候你可以再去检查底下的牌啊。等一下你会说我从底下抽没有？好，你看正常的从面上抽，但是别人还是能拿到，究竟是什么原因呢？你多保存，多看一下，能不能找出破绽来，以后就可以少走弯路了，不被身边的朋友欺负。想要学习更多的手法，在这里呢